Hello， 你好，我是小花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影片是关于《星舰战警8》的第三支我们的 BOSS 观音奴的通关方法喽。观音奴跟明月星相比的话，观音奴会简单一些，明月星要拉傀儡哦，很像我们第一支 BOSS 那个唐清风搞个老半天会出事哦，所以我们选择打观音奴的部分。我们的配置是两个奶哦，然后我们要排好第一排、第二排、第三排、第四排、第五排，因为我们要弹工商爵之玉。虽然在地上标了几个标记，只是大约标一下那个几个方向的钟，其实我认为不用标啦，因为钟很多会有点很乱，因为场上五颜六色的，所以大家注意一下。我们先来看下分支它不同的技能有什么。90%的时候会迎来第一个矩形长条技能，这个是没什么伤害的，但如果场上有钟的话，请不要对钟哦，因为敲钟会有声波，需要原地跳。我们每吃到一个声波会有一个爱心，五个爱心就要去找自己了。好了，在80%的时候来到了这一波，就冲加敲三次，如果是普通只要敲两次。我们的解法像我们去最外面，再向里面跳，刚好是五波的声波在中间，再走到外面，最外面，你可以看到最远的声波来向跟最近的声波来向，你就能判断自己落地的部分。这边要注意一件事情是，落地的时候不要千金坠坠在钟上，因为那样会敲到钟。所有的技能也好，所有千金坠包括矩形都不要对钟，继续输出。下面呢会出两波的这个石心圆跟红心圆，三个石心圆是没伤害的，但是吃一个红心圆就会爱心就会叠一层，有没有看到？还没什么伤害啊。我们躲的方式建议是去钟与钟之间，或是在中间站三个位置。然后如果你看这去站钟，它敲钟，我们是要多跳一次。如果这个队伍的输出不够，跳一次就会浪费这个时间了。好，然后石心圆啊，石心圆站中间，它一定会敲所有的钟，原地跳就可以了。因为五波钟的声波它们是同时的，有没有发现？原地跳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快要到60%的时候，指挥要提醒一下我们弹弓的人站到弓的前面去。困难弹两波，普通是弹那一波啊，所以弹钟其实很重要。这边跟大家说，这个弹钟声波的先后顺序是，我们每一波钟的这个声波碰到观音奴的这个快慢是不能超过，就是上面的那个顺序。上面比如说这个工商爵语就必须是有个顺序先后，如果错了就直接团灭，全程只有10秒钟的时间，所以以走自势为主。如果你中了5颗星，像我现在差1颗星嘛，我就要去找自己，对不对？找自己是只是不能放技能，一样可以敲钟，以敲钟优先呢。好，刚才那个矩形又打到了钟，所以大家头上有叉叉的时候走位真的注意一下。这里面小圈圈都没什么伤害啊，那我们就你看，你也不要站在圈圈上面，又会中到。比如像我已经是4颗星了，其实我想故意去吃掉第5颗星去找自己，因为我们的输出是够的，所以大家在控制伤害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下啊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一波又来到了50%血空心圆。空心圆是不是？然后原地三段跳，然后慢慢落下就好了。千金坠的话也可以，在中间才可以千金坠，在钟那里真的不建议，因为那真的容易敲到啊。还要记得钟它敲一下，它不是立刻有反应的，它过一下才有反应的，所以敲时候要看声波。那如果你有开音效的话，钟敲一下、敲两下是都听得出来的。我们在打的时候，真的是要敲雨的时候就噔噔。超级明显的，所以我们有分第一对敲跟第二对敲。那有一个特别地方跟大家建议一下，就是我们敲钟的时候一定都要去钟那里站着，有可能第一队人去找自己没回来没反应过来，那就第二队人先敲做交换。那如果有人死掉的话那怎么办呢？因为每次敲钟只有4个人，对不对？那你就有一个人要去补第5个位置，那这是要靠灵活反应的。实际上这个要死也不太容易，你看我去找自己有没有，我是故意进去这次去找自己，在找自己当中吃到的声波是不会再叠加的，他就要找3次。那我们的起跳来到 35%， 你看我就是在不停的找自己，我就是只是不能放技能而已。所以大家在跳的时候注意一下，奶在地上可以放下大圈圈，让大家可以稍微回一下血。然后你看31%的时候来到石心圆，然后要进入空心圆，马上就要进入到他跳钟的部分哦。那个普通跟困难相比，只是那个普通只要1次，那困难是2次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实战通关部分啊，这是一个比较简单的那个网啊。我们下面160级还要面对的是英雄跟困难的烂子烫万枚，还有那个最后一波的那个星舰啊。最后一波星舰普通是打夜孤城，困难是打西门吹雪。我们在后面打的时候再跟大家分享啦。敲钟的部分再跟大家补充一下，那个部分啊是观音奴在敲钟的时候，他人可能会靠近钟。所以在敲钟的声波快慢这个要注意一下，你很有可能在敲钟的时候观音奴刚好靠在爵那里，那你刚好爵又是最后一个，所以你一定要等一等对面的其他的声波到了再敲它，
让它最后一个碰到你的觉的声波哦，就是大家要注意一下这一点哦。好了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实战的部分，希望对你有用哦。这声波是有先后顺序的啊。因为 我一直在看你们走位什么之类的啊，我就看你们走向啊，我也会反应不过来啊，你们要清楚那个要敲的东西啊。我闪好了，一定有一个五个位置落下安全的地方。不要对中，不要对中。靠中间的来，有实心圆哦，有实心圆哦。转一下视角，还有一个空心的，是吗？那是对，还有一个空心圆、还有一个空站中间，空心圆才跑。啊，站位，原跳，然后站位，全部来站位。我来看，我写敲了，敲，红，绝，紫，黄。好，第二轮来，绝。攻三玉黄玉波浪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我看到飞姐急坠，你二队的好吗？我准备找自己了，因为我再查一下而已，所以我觉得我认了。我直接放重华认的，然后就往生。没，我还活着，我还是吃红圈认的呢。正中间，准备跳，原地跳，跳，原地跳就可以。只要我去找自己，吃那么多，要跳圈了。外面，有没有？妈呀！妈，我在这里，跳我们这里！我靠！直接跳，直接跳过来！哎，我说我们这里很好，你就跳这里，你过分了啊！啊，我要走了。不要跳动，不要跳动！有，还有动一下。很好，保持住。我吃两个，我吃了两个。再跳一次就好了，走位了，走位了，转一下视角。还有空心圆吗？还有个空心圆，还有个空心圆，空心圆，空心圆，然后走位。空心圆，那这是固定的。来跳啊，跳啊，跳三段哦。然后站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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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站位。来，黄色，黄色，紫色，敲，紫色，我敲了，红色，绿色，绿色也敲了，绿色敲了，浩哥回来，下一组，绝，紫色，紫色，绝，绝，攻，怎么会没人呢？人呢？三，哦，紫，蓝色要晚一点，好，蓝色敲，可以。我真的快疯了，我还在里面找自己，还没出来。我跟你说，我盯着那个不敢动。找自己，我在里面站着看那个敲，我都不敢动啊。在看那个音波，还可以。吓死！在找自己是看不到音波的嘞。
好了，这就是以上的影片了，希望你能顺利通关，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